嗨，今天来看看我吃什么东西。酸芒果。首先呢，吃酸芒果一定要搭配这个辣椒跟盐，然后还有这个甜酱油，还有糖，白糖。OK， 我们开吃。要先把辣椒压一压，这样子那个辣味才会出来。这个盐跟辣椒也是可以加布拉酱的，只是我今天没有加，加了布拉酱会更好吃。这个芒果真的是很酸，够深够酸。OK， 接下来我们来吃这个酱油还有糖的。你看我的柔柔又过来捣蛋了，他问我为什么这样吃，不酸吗？他说我叫他试下，但是他又不要。你们有吃过吗？这样酱油加白糖沾酸芒果。还记得以前小时候爸爸带我们去三巴，他就采芒果，然后我们就带回家沾这个白糖加酱油吃。然后我妈妈就讲，以前的人说芒果不可以沾糖跟酱油一起吃，因为会弄到那个芒果爆冲。你们知道什么是爆冲吗？这一些都是上一代老人家说的啦。吃了两种，我还是比较喜欢沾盐还有辣椒吃。那你们比较喜欢哪里一种吃法呢？还是你们有别的吃法？OK， 今天就先分享到这里，拜拜。